干冰其实就是固态的二氧化碳，在零下56°C以下是固体，但只要高于这个温度，干冰就会吸收热量，升华成二氧化碳气体。同样的气态形式的二氧化碳体积要比固态形式大800倍。所以，如果干冰存在密封性能很好的容器中，并且周围温度高于零下56°C时，它就会由固体变成气体，体积一下膨胀800倍。那么，过大的气压会不会对存放它的容器形成挤压，从而引发爆炸呢？我们的验证者认为，导致爆炸的原因很可能与冰箱自身的密封性和温度有关。合格的冰箱为了保鲜性能良好，通常都有非常好的封闭性能，而保存冰淇淋蛋糕的冰箱冷冻层温度最低也只有零下18°C，显然会导致干冰升华为二氧化碳气体。所以，验证者们决定通过模拟实验来看看干冰是否真的会引发冰箱爆炸。验证者们来到一块空地上，直接把保鲜蛋糕所用的大约300克的干冰放入冰箱。好了吗？好了吗？干嘛呢你？快，你们先跑，你们先跑，我关门了啊！哎呀，壶拿走了，壶拿走，撞了够不着啊！壶拿走，快走快走！好，快走！时间已经过去很久，冰箱并没有发生任何状况。此时，冰箱内部积攒的二氧化碳气体带来的压力是否越来越大，谁也不知道。验证者们也开始着急，他们不敢轻易上前去终止实验，打开冰箱门，怕意外发生爆炸。验证者们分析，这么长时间没有反应，也许是冰箱本身的密封条件并不能满足不断增多的二氧化碳气体在密封空间内的蓄压要求。二氧化碳从冰箱门的缝隙漏掉了，冰箱也就没有爆炸。那么，根据之前实验中爆炸的威力来看，会不会是因为将干冰先放入了密封的容器中，再放入冰箱冷冻室内保存，导致干冰气化炸开了密封的瓶子，才对冰箱造成了致命损害呢？于是，宁愿把其中一个放干冰的瓶子拧上盖，重新放入冰箱内。把上下门全部都炸开了。通过高速摄影，我们可以看到，冰箱在发生爆炸的一瞬间，冷冻室的门被冲破，瓶子碎片向外四处飞溅。这次实验说明，冰箱内温度无法储存干冰，而之前没有发生爆炸的原因，可能是由于实验用冰箱自身的密封性不够，或是干冰升华产生的气体体积还没有到达极限。但是，由于气态的干冰体积是固态时体积的800倍，即便是把一块很小的干冰放入密闭狭小的瓶子中，在其气化的过程中，迅速膨胀的体积也会容易促使爆炸的发生。另外，维持干冰固态形式的温度要在零下56度以下，家用冰箱的温度要远远超过这个温度。所以，如果错误地将干冰放入密闭的瓶子中，再放入冰箱内保存，爆炸一定会发生。干冰都这样了，酒精呢？冰箱冷藏室的温度为0度以上，有利于保持食物及饮品的新鲜程度。而在日常生活中，我们经常会把酒放到冷藏室里，用来维持好的口感。有时候没喝完的酒忘记盖瓶盖，也会直接放入冰箱。而酒精是一种极其容易挥发的液体，当和空气混合达到一定程度时，遇到明火，比如冰箱开门瞬间灯亮时产生的打火，就很容易发生爆炸。验证者王楠和刘教授打算做一个小实验，模拟冰箱内存放酒精挥发达到一定浓度后，遇到明火发生爆炸的情况。炸得挺厉害的。这样我们可以做一个简单的类比实验。这种叫电火头，它通过电流的激发，可以产生一个火花。这个火花呢，就可以相当于
在我们冰箱里边的电火花，就是像灯，比如就那个灯打开的那一刹那，我们可以用这个来模拟。然后呢，我们可以把这个电火头接在这条线上，通过这里边的一个小电池盒引爆引燃。对，引燃。那么这个非常简单，一个5号电池，一节5号电池。这烈性的酒。引燃倒酒，我来接这个电火头，好吧？直接倒在里边吗？直接倒在里边就可以。倒在里边可以。酒精是一种极易挥发的液体，当挥发到空气中，浓度达到3%的时候，就容易发生爆炸。如果人们错误放置了含有酒精类的物品，导致冰箱内部酒精浓度过高，遇到明火便极有可能引起冰箱爆炸。吓我一跳！哦，怎么回事？那是开关开着了，不小心开到了。吓我一跳！没事，我们再换一个。为了模拟生活中真实的场景，验证者们在北京理工大学西山爆炸实验区里的空地上，准备进行一次真实的实验。他们这次打算利用冰箱自身的密封性，在里面放入酒精类物品储存，并任其自然挥发达到一定浓度。同时，利用同样的电打火装置，模拟冰箱开门瞬间照明灯可能产生的明火。而为了保证自己的安全，他们引出一条长长的导线来进行远距离操作。时间1分1秒过去，冰箱内酒精在持续挥发中。好了，我弄。时间差不多。好。差不多。我点火。点火。你都实验了啊！实验开始，闲杂人等远离，闲杂人远。好了，我开始了啊！准备倒数5秒。5，你们再往后。5、4、3、2、哦，行了吗？吸的还挺紧，说明它密封很好。哎，番茄全熟了，这一溜。熟了，你看蛋糕，都流汤了。通过高速摄影回放，我们看到，在电打火点燃的一瞬间，冰箱门被炸开，里面燃起了一团火球，但酒精的爆炸并没有把冰箱炸毁。原来，冰箱虽然有一定的密封效果，但它并不是一个被完全封死的空间。冰箱门也不能将冰箱完全密封结实，因此内部的爆炸冲击力并不会将冰箱炸碎，但却会导致冰箱内起火，引燃里面其他易燃物体。同时，被炸开的冰箱门无法再起到阻燃的作用，火势很有可能蔓延到冰箱外面。